首先通过的是陆上无人作战方队，侦打突击、扫雷排爆、班组支援等无人战车，远程操控、自主行动、灵活编组，实现陆上有人无人协同作战新突破。步兵冲锋的队列里混进了狼群。央视镜头扫过西北山地演训场的那一刻，冲锋的步兵队列中，几条披着数码迷彩的钢铁身影如影随形。他们无视陡坡沟壑，枪口在急行中稳稳锁定目标。这不是特效画面，而是第76集团军2个连队对抗演练的真实场景。当这些被称为机器狼的4足机器人以3-3制队形与士兵协同冲锋时，传统步兵作战的方式被彻底改变。每个步兵班编配的3台机器狼与9名战士组成3个战斗单元，形成了全新的人狼协同作战模式。1号侦察狼配备热成像仪，能在黑夜中锁定300米外伪装目标。2号火力狼搭载机枪和榴弹发射器，每分钟倾泻数百发弹药。3号保障狼在20公斤弹药箱穿梭补给，甚至能自主排雷等。这种分工使单班作战半径从500米暴增至1500米，火力密度提升2倍以上。过去需要血肉之躯冒险抵近的任务，如今被机器狼以近乎零损伤的方式接管。更深远的意义在于机器狼的集群作战能力。演练中，机器狼群通过自主组网形成协同体系，遭遇反坦克地雷时自动切换排爆模式，拆除引信；面对无人机袭扰则重组阵型，由侦察狼释放电磁干扰，火力狼实施低空拦截。这种动态响应能力使狼群能像活体生物般自主执行包抄、警戒、清剿等复杂任务。当他们与空中穿越机构建空地一体打击链时，士兵只需在后方指挥终端收割战果。战争正从体力消耗转向智力博弈。支撑这场变革的是中国独有的工业能力。机器狼核心部件100%国产化，依托年产能超10万台的产业链，战时可像生产手机般在流水线批量组装。这种以量换质的能力，让机器狼能下沉至最基层的步兵班，真正实现班班配备。当其他国家困于实验室测试时，中国军队已在实战演练中积累数万小时操作数据，推动算法持续进化。机器狼的战略价值在复杂地形中尤为凸显。在西部高原演练中，他们用机械腿攀爬60度陡坡，即使在风雪天，其搭载的探测系统如热成像仪也能穿透干扰锁定目标。城市巷战测试中，则钻进狭窄楼道清剿房间，将战士风险压至冰点。俄乌冲突已证明，无人机与地面机器人协同可逼降整支敌军。中国打造的人、狼、机作战体系，正在将未来步兵推向零损伤的终极目标。当机器狼群学会自主思考与协同，战场形态便被彻底改写。这不仅意味着作战逻辑的重构，让最基础的步兵班首次掌握智能集群指挥权，更让强大的工业产能成为捍卫和平的战略新基石。视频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。大公律师，您的律师朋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小红书